你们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是民众在组成新生家庭的时候，我们政府就能够在，譬如说他去户政办结婚登记了，你就可以提供他说鼓励你们未来政府会有提供哪些协助，而不是像你们现在这么消极把责任是丢给医院啊，说他们去产检以后才由医院去告知这个家庭。高雄市议会第四届第二次临时会社政部门中，社会局提案孕妇产检交通乘车券计划进行审议，因为关系7000多万元的年度补助预算，国民党议员针对预算过高以及去年好运行的通使用上受限孕妇资格，导致孕妈咪使用率不高，认为社会局执行力不足，主张减列垫付款金额。我们应该是先提供更多的诱因补助，然后让市民朋友知道说新家庭多一点的帮助、关怀跟主动的这样的一个初级的做法。可是我看到你们的做法是蛮消极的，你们就是推给医疗院所，就是说由他们去做宣导。那社会局，你们到底有没有足够的执行力呢？或者是说目前到底是不是有这么多的需求？那如果说没有足够的执行力，这样的经费是不是应该要运用在其他的地方？或者是说，我也附议刚刚中义仲议员说的，我们可以就是之后不够的再来去申请，不用提成数到90%。那因为过去呢，他们都是针对低收、中低收，还有到了第二年的时候，是办理加上这个原名嘛，但是呢，他们的这个补发率是到30%而已，执行力是到30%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就是现在的话，针对他现在开始针对一般的民众也进行补发，那我们当然还是希望说这个执行率能够高一点啊，因为毕竟呢，我们还是对于他们过去执行的只有30%的这个执行力来讲，我们对这个还是有疑虑的。但我们还是希望说，就是针对这件事情，我们是非常赞同这件事情，但是要怎么达到它的执行力，我觉得这个是需要就是还要社会局这边再去做探讨的。休息时间中，议会党团进行协商，在保护孕妈咪进行产检的交通路程上取得一致共识，并扩大为全市一般怀孕妇女也可受惠此计划，享有共同补助权益。其实我觉得补贴交通经费这是一个德政啦，因为其实吼，就我们知道，其实我们的这些孕妇呢，还是非常的不方便嘛，因为挺着一个大肚子已经非常的辛苦了。那如果又要他们自己开车或者是骑车，那我当然是觉得说这个是一个美意，那就是希望说如果可以，就是去看用什么样的方式去普发，让大家都能够获得这样子的帮忙。我自己是两个孩子的爸爸，我记得当时小朋友在这个妈妈肚子里面的时候，我们要陪同太太去做产检，其实都会想说会不会政府可以有一个德政来帮助这个新手的妈妈，他们在怀孕过程的产检都可以各项的一些措施来补贴。那后来市府推出这样的福利政策，对于孕妈咪的产检交通补助是一个德政，所以我们身边很多朋友都是一致掌声叫好。那这样的德政呢，希望是可以更普及化，所以我们就主张说这个德政更普及化的方法，就是透过普发现金乘车券的方式，在妈妈在进行第一次产检领到妈妈手册的同时，就可以领取这样的现金乘车券，那来补贴未来在每一次产检所需要交通上的经费的问题。林志宏提到，这次预算垫付款的通过，使得市府在好运行的通普发交通乘车券计划上可以更加完善，保护了全高雄市每位孕妈咪有更安全的产检交通方式，也间接提高人口出生率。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。